下这些过去都是大沙漠，通过咱们治理了，现在变成一片绿洲。我叫韩美飞，是库布齐的一名治沙人，我也以前是一个教师。我现在从事这个航母化治理已经24个年头了。过去的库布齐啊，可不是现在这样的。过去库布齐老百姓称它叫死蛙子海，就是肥鸟难源。在这个50-60年代的时候呀，就是我们这个生态这个环境恶劣啊，人居环境也特别不好，就是被迫的人离开要这个村庄。过去人老百姓流传的一句叫沙上房顶住不成，10年种田9年空，家家户户逃外村，黄沙漫漫无人踪。我的这个父母亲就是小时候教育我嘛，就是要好好念书，离开这个地方。反过来我们现在离开了，又反到这个治沙这个行业。近十年我们绿化的沙漠将近就前20年的总和还要多。因为什么呢？我们主要是发明了技术，我们的这个微差种植法，我们10秒钟就可以种一棵树，从由原来的成活率的20%能提高到85%甚至更高。二的话就是风向数据植树法，这个东西啊，就是说能够把沙漠由原来的就是在局部造林、低洼处造林，现在能够大面积的能够把沙漠治理了。第三个就是说发展林下经济，你比如说甘草呀、种植呀，这个的话是，就是可以就是反哺这个生态的这个建设的经济上的紧张的欠缺。但是这个路程、这个过程是非常艰辛的。沙漠里头没有路，没有水，像我们种树啊，一天的话中途就没水喝了，高温的时候那确实是难熬，最后拿锹挖起来的石头蒙在嘴上蒙在脸上来解决这个什么缺水或者是高温的问题。现在大家呢看见这个多少年的治理是吧，跟现在环境变了，我们草牧场也保住了，农田也保住了，现在呢咱们看着库布齐到处是路，通讯也方便，是吧？水电路全部通，走到哪里一片绿色。这儿的话，大家的日子确实是过好了。改革开放40年以来，这个地方这个主要是这个居住环境这块以后，好了，这块以后树木多了，我感觉以后我现在居住的这个环境以后，比城市里面都还要好。我个人觉得，如果是没有改革开放，没有这40年来政府的鼎力支持，只凭自杀人的一腔热情啊，库布齐沙漠的治理不会取得今天这样的成就。我呢，通过这个将近20-30年的这个沙漠治理啊，从现在自己看自己干过的活儿啊，现在感觉到心里头也很欣慰嘛，自己老了。回过头来看看这边这些灵草啊，确实是心里头有说不出的高兴吧。